一宠辱不惊，闲看庭前花开花落，去留无意，漫随天外云卷云舒。二得意出论的谈天，俱是谁抵捞月，服一时吞冰灭雪，才为火内灾连。三阴力如眠，虎形似病，正是他是人是人的手段处。故君子要聪明不露，才华不逞，才有兼鸿雁踞的力量。四生既晚景从良，一世烟华无碍，身负白头失守，半生情苦俱非。勿意念错，便觉百行皆非。方知当如渡海浮囊，勿容一针之下路万山泉，使得一生无愧。修之当如凌云宝树，虚假众目一称持。六风来疏竹，风过而竹不留声。雁渡寒潭，雁去而潭不留影。故君子是来而心始现，是去而心随空。其岁月本长，而忙者自促；天地本宽，而敌者自爱。风花雪月本闲，而扰攘者自容。八鸟与虫盛，总是传心之诀。华阴草色，无非见道之文。学者要天机清澈，胸辞玲珑，处物皆有会心处。九水流而应无胜，得处宣见计之趣。山高而云不爱，物出有入无之机。时是君子己人立物，宜居其实，不宜居其名，居其名则得损。士大夫忧国为民，当有其心，不当有其语，有其语则毁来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